好。买了七只猪，每只叫声不太一样。麒麟只要能正确排出高音到低音，就可以获得50块奖金。如果只有一只错误，30块。你看，你听起来超多。两只错误，10块。这两只应该是一样。好啊，然后落差，我觉得频率误差30以内就算是一样。好，我们刚有下。三十很小哎。好，50。我随便乱跳。嗯，不高。有下载了一个 APP， 它怎么一直关不掉声音？嗯，我手稳的。下来一个类似调音器，它可以侦测声音的频率。左下方这边有多少赫兹？看我讲话都有。好了。好，从哪个角度去看？好，我拍一下萤幕。好，你从最低的开始吗？嗯。你叫一下你。那个、你看它很灵敏哦，把你的追剧先关掉。好 ，OK， 第一只好，第一只，这两只是一样的，好啊、我觉得没关系啊，那你就第一，你就用一下，好，等一下我再听一下，你先关掉，没关系啊，差不多，误差50以内算同一只，哎，欸、我觉得它因为这发出来的频率从头到尾不一样，它是啾啾，所以你比的是压下去这样而已嘛，你应该是听这个吧，不是放开的啾吧、啊、你就一，所以你就压着就停了、欸、不要偷看，你自己判断一下，用压的这样子的，好，重新排列。嗯哼，这个没错。我这样会看到白痴。没关系啊，你不要偷看就好了。这感觉就高了多点。嗯，这两只就在差不多。好，频率误差50以内，像一样算一样高。它就长一样，它就这样。好，我帮你记录第一只，你就压下去。然后就这样。要多靠近？那都没差，你就压住比较。922，第一只922。不是922、哦。是吗？你再不太可能，922吧？你再一次。2900.2。等一下。再一次。没有，它侦测到外面摩托车，太灵敏了。
2693.2。还是我们测算平均？也可以啊。1537.7啊。嗯。差这。都差那么多、哦，再一次。2896.5。好啦。好。这第一只。第二只。没有，应该是摩托车。1547.5，完了。1520.1，完了。1491.0，是吗？2685.1，2653.4，我觉得这只有出错。嗯，等一下第一只重测一下。3190.2，这个不是，我觉得你很高哎，刚突然压太大力，它就揪着，普通力道就好了。2814。点多少？好，没关系，就这样。2865.9，哎，点九吗？没关系。所以，这样是逼车，逼车就不准了。1764.6，感觉不太准，重来。3423，哎，很难控制哎。3288。对，正来压到，对，又被拆了。嗯？为什么？好了。为什么他会这车不正常？你要轻松一点吗？嗯嗯，再重来。3181.6，点六吧。对。这两只，先测这只，再测这只。随便你。你先五啊。等测过去。3088。我看3189.5，嗯嗯，突然被拆的感觉，嗯，3087.多少？就这样，3087。好，五，也是五，2996.7，2989.3，有差，还好，你其实也差不多，3147.5，嗯，嗯，那落差真的不大，下一支第六支，好，最高的。3159.5，2646.7，怎么差那么多？你重来一下的。摩托车。摩托车声音太大。嗯？嗯？2845.8，可以的。准确来说，第一次应该要重测。对啊，才1000多而已啊！哎呀，第一次刚刚为什么都差那么大？好，你继续，你用正常的压好。1295。好。1362.1。1473.3。
哦，为什么它落差那么大？对啊，第一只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第一只好奇怪哦。对啊，所以照你的牌一千多，有准呢。26、28。已经超过上课时间了。对，后面几只都差不多哎，好了，就这样吧。算还蛮厉害的啦，音感还不错，果然是管乐队的。我打击的。打击的音感不用太好。好，我该去上夜校的课了。